山上、难得难得及时行乐，喝不醉就高歌，乐得个笑呵呵。不愿看我家中黄脸婆，整天啰啰嗦嗦，中香锅里最快活，真甜亲亲我我。来呀喝喝喝，喝得烂醉醉快活，我们得了且乐，整天笑呵呵，整天笑呵呵。你来干什么？我来请爹回去。回去？你没看爹正在高兴吗？啊！原来是圣婴大王，公子，真是久仰了。你瞧这儿的女孩子这么多，你来来跟他们玩一会儿吧。来呀、啊！你有什么本领，尽管使出来好了。好。公主，何必呢，公主。本领喽，好你，下手去！我再叫你一声爹，你为了这个妖精，竟忍心杀你的儿子！这孩子快没命了，快去救他下来。好，二师兄，我们快啊！阿弥陀佛，多谢师父救命。我要那位侯师父。好小子，来吧。莫非悟空出了什么事了？哎，八成遇上妖怪又打起来了。我看啊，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哎，你看呢、啊？哎呀，哎，这哎，这什么不行吗？哎呀，师傅不见了、哎，这怎么办呢？啊？哎小子，还不赶快放下枪，跪在地下叫我一声好听的！本大王不跟你啰嗦，快让孙猴子出来！啊！小陈，你老子见着我服服帖帖，怎么你敢对我如此无礼啊？哎，你简直是六亲不认呐！走开！师兄，你要折
吧，我都把他们打死了。啊，打死？是你，快跑！哎，小子，你想耍赖皮啊？哼！哎，把你鼻子打坏了，你回去告诉你爹啊，说朱叔叔欺负你，你个混小子！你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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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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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羊脂平水乃为扑灭三昧真火之物，你怎么把它移作别用，结果火烧己身，下次切记。服了吧，快跪下叩头。